都说，无论你再好，都做不到让所有人都满意。在这个世界上，总有人不喜欢你。对于不喜欢你的人，你没必要去纠结计较。那些看你不顺眼，在背后非议你的人，其实更多的是不如你，才会如此。面对那些讨厌你、伤害你的人，最好的方式并不是去理论，而是无视他，成为最好的自己。要想真正的报复一个人，就是比他强，然后无视对方的存在。有些人总看不惯别人比他过得好，比他强，而做最好的自己，就是最好的反击。你做到了吗？读国学经典，悟人生智慧。欢迎订阅。无视对方，其实很多时候，一个人找你麻烦，更多的是想要在你身上寻找存在感，想要通过这种方式突出自己。而要想让对方不痛快，就不要满足他的心理。人生并不长，真的没必要因为不值得的人消耗自己的时间。对于那种不喜欢你，想要突出优越感的人，就应该无视，不要跟他有过多的交集和纠缠。只有你越冷漠，越无视他的存在，那么他就越没法得逞。而你越是计较，越会正中他的下怀，无视会避免很多不必要的麻烦。你要明白，一个人喜不喜欢你，那是他的事情，你做不到让所有人都喜欢。那么就遵从自己，若是一个人讨厌你，那你就无视他，取悦自己。借力使力。我们要知道，在这世界上做坏事并不是不会被察觉的，反而是会风水轮流转的。我们在碰到了小人，被他们欺负了之后，不要着急，就算我们不收拾他们，他们早晚也会被别人收拾的。当我们的力量比这一类人要弱的时候，我们贸然出手反而会损伤自己的实力。就拿很简单的例子来讲，有些人在家里牛逼惯了，所有人都惯着他，等到了社会上面，没有人会为了他们的坏情绪买单，也自然会被社会上的人收拾。这也就是我们常说的捧杀。在碰到这种人，与其我们让他感受到痛苦，不如让他们越来越狂，狂到一定境界的时候，自然就是他们毁灭的时候。这种人今天在你这里吃到了甜头，下一次就会去别人面前故技重施，到时候就有的他们受的了。离开这个复杂的环境。如果在我们的朋友圈当中有这样的小人，又或者是在工作环境当中有这种小人，其他人都没有发作，要么说明朋友圈里面的其他人和我们不是一条心的，要么就说明这个职场的环境本身就是这么恶劣的。无论是朋友也好，还是工作也好，我们首先要明白，近朱者赤，近墨者黑。既然这个环境已经烂透了，我们又何必留恋这个污糟的地方呢？况且我们每个人的时间都是非常宝贵的，与其花三五年和这样的小人纠缠，不如用这些时间去到一个更好的环境里面，获得更大的成就。我们要明白小鬼难缠的这个道理，和这种人僵持是非常损伤我们的精力的。这也是为什么很多人都怕大妈这类人，因为他们有大把时间跟我们作对。我们有牵挂，有工作，有家庭，哪里有时间整天和他们应付的？所以在和小人纠缠以及对抗之前，先问问自己这么做值不值得，判断一下价值再行动，成为更好的自己。在这个世界上，你没必要去委屈自己，迎合别人。对于伤害你的人，没必要去过多纠缠。与其有这个时间，不如提升自己，成为最好的自己，就是最好的反击。人并不是只有纠缠计较才能让一个人意识到自己的行为打击对方，相反，你默默努力成为最好的自己，当你变得更好的时候，就更加有自信和底气。对于那些讨厌的人，消耗时间就是一种自我消耗，唯有转变心态去改变自己才是最好的方式。有些人是不值得你去浪费时间消耗自己的。当你高高在上的时候，你就会发现那些伤害你的人真的伤害不到你，甚至你都不屑去计较。做自己，努力让自己变得更好，这才是你最应该做的，才是报复一个人最好的方式。善待自己，在面对不愉快的人或者事情时，最重要的是要善待自己，不要让对方的攻击和嘲笑让自己陷入自卑和痛苦中。相反，要懂得爱护自己，关爱自己，多关注自己的情感和心理健康，找到适合自己的方式来放松和愉悦自己。可以通过锻炼身体、读书、旅行、和亲朋好友交流等方式来保持良好的心态和情绪。善待自己，给自己足够的关爱和呵护，是对任何负面情绪和攻击最好的应对方式。宽容和原谅。如果我们一直心怀恨意，对于对方的背叛或伤害，我们就会陷入痛苦的循环中。因此，另一种最狠的报复方式就是宽容和原谅。当我们选择原谅对方时，
我们不仅能够释放自己的心理，而且能够让对方感到内疚和愧疚。原谅并不意味着我们忘记了对方的过错，而是意味着我们已经把他们放下，不再让他们继续影响我们的生活。当我们宽容并原谅对方时，我们会走出阴影，重新获得自信和力量，而对方则会感到无比内疚和愧疚，不再回头。最狠的报复方式是让对方看到你不再回头。当你选择不再回头时，你向对方传达的信号是你已经成长起来，已经越过了过去的阴影，而他们则无法再对你施加影响。这种行为方式不仅能够展示你的坚强和自信，还能够让你赢得别人的尊重和敬意。如果你一直回头寻找对方，他们就会觉得你没有变得更加自立和独立，反而让他们觉得你很软弱和可怜。而当你决定不再回头时，你向他们传达的信号是你已经不再依赖对方，你已经成长得足够强大，可以独立的生活和前行，好好生活下去。报复一个人就要让别人能够看清自己，不是被别人看不起，一定要好好的生活在我们的生活当中。如果不能够做到这一点的话，别人就会嫌弃你。所以有时候我们完全没必要去做那些不该做的事，只要你自己过得好，你能够好好的经营自己，就是对别人最大的报复。其实在我们的生活当中，有很多事情我们完全没必要学习，只要我们自己做好该做的事情就可以了。千万不要把所有的生活都想得那么复杂，人生最大的转折点就是自己能够看穿一切，好好经营自己。有些事情我们完全没必要去做的，能够放在心上，不要总是给别人找麻烦，因为生活当中有些时候都是因为我们自身的问题。只要我们好好经营自己，人生就会很美。避免直接冲突。在报复一个人的过程中，我们要尽量避免直接冲突，冲突只会让事情变得更加糟糕，而且会让我们失去更多的尊严和利益。当我们遇到矛盾和冲突时，要学会冷静思考和处理，寻找一种更为智慧和理智的方式去解决。巧妙传递信息。报复一个人时，我们可以巧妙地传递信息给对方，通过间接的方式告诉对方我们的想法和感受，让他们意识到自己的错误和问题。这种方式不仅可以避免直接冲突，而且可以让对方在反思中成长。在这个世界上，你会遇到很多人，并不是所有人都值得你停下来去计较。对于讨厌的人，看不惯你的人，无视他，改变自己就是最好的反击。人应该把精力和时间放在自己身上，这才是聪明人最应该做的事情。当你变得更好了，身边的烂人烂事就少了。读国学经典，悟人生智慧。欢迎订阅。